放啊，放饲料进去，要的声音。好像跑步。欢欢，没可都没反应。没名字，有了，叫他没名字，他就有反应了。随着眼睛先离开，就输了，没耐心了。有嘛？那变成一座岛了。变成一座岛了。我们被封建了。然后绑架这么多车子。哦，开花。出发，射出去了吗？没有中，都没中。哇！哎，等一下，还没。纪念章那一种。那你要不要演路人甲跌倒破开的时候？都不要。对，祖师爷。给你卡进去，快点。这个应该像着啦，靠在墙上就好。花莲水管都做得好装置艺术。这是小区巷啊。小区巷是不是这个弯来弯去的小巷？是吗？大宝，小区巷的定义是？你不是学过？
还有很多飙车的。大边景出现了。先从左边走。这是哪来的？好，我们来这边站7排。要跟半边景合照。